保持鼻腔通畅，睡前洗个热水澡，使用鼻清洗器，都能缓解感冒或过敏阻塞鼻腔引起的打鼾。换个枕头，建议有打鼾困扰而且有鼻炎症状的人，每隔2周就清洁枕头床单，每半年就更换枕头。换个睡姿，平卧让舌头和软腭后坠，阻塞呼吸道，引起打鼾。侧卧可以减轻这种情况。